欢迎耶稣加油站的兄弟姐妹，早安！早晨的一天都是美好的，是主耶稣所祝福给我们的。我今天要与大家分享这段圣言，《中途大思录》第二章28节：你要将生命的道路指示给我，要在你面前用喜乐充满我。主，感谢你将生命道路预备给我们，帮助那无助迷失羊群回到你的羊栈，羊儿在主怀抱里充满喜乐，充满主的爱，充满主的生命，是多么幸福。以上所求是靠主耶稣之名，阿们。我们现在要用一首圣歌来赞美主。心里全属于你。
耶稣加油站，我们明天见哦。